没想到今天这么炎热，海拔2000多米，现在距离青海西宁还有差不多80公里。现在一直是这种环山路，全部都是这种碎石、落石这种路段，特别难走。今天这个紫外线特别的强，只能不停的饮水。看这一桶水的话，在路上已经喝半瓶了，到不了西宁这一瓶水就喝没了。全部都是这种悬崖路段，而且大货车也挺多的。看一下，一直都是缓上坡，一直到青海湖那里差不多就结束了这个长上坡。现在下午5点10分了，正在找露营地，看到了一个非常独特的自然奇观，应该是丹霞风貌吧。一个个跟石柱似的，夕阳落日，哇，太壮观了！现在已经到达海东市了，青海的东大门。这座市区跟我们那里县城相差无几。海东市大街上车辆也比较少，再往前走个10来公里就开始扎营了。远处直接能看到雪山了。海东的海拔应该是在2000左右吧。大古城隧道。距离西宁的话，还将近60公里左右。今天骑了差不多有60、70公里了，加油！马上快6点了，才刚找到露营地，中国石化，这应该是废弃的加油站。我本来想在前面羊圈村露营的，但是羊圈村没有地方，在这边幸亏发现了这个废弃的加油站，现在过去看一下能不能住。这颗废弃的加油站，看这个样子已经废弃很久了。刚才我看了一下，还有水。这个门应该关着，进不去。看看能不能找一个避风的地方。今天晚上肯定有风，在这个角落里搭帐篷也行。哇，发现了一个好地方。先把帐篷搭起来吧。过一会天就冷了，我打算搭在这个走廊这边。今天晚上就在这里露营了。今天晚上零下好几度啊！刚才切好了一点土豆、炒肉，还有米饭。今天晚上就准备吃这个了。这个帐篷里面的空间比较小，烧了一点热水。哇，热水太热了。太热了。哎，你好。你是徒步的吗？哦，我骑行的。往哪去的？往拉萨去的。对，往拉萨去的。冷不冷？冷，我在帐篷里面烧热水呢。哦，吃饭了吧？还没吃，我准备那个炒点菜。去到格尔木的就坐个火车头去。去格尔木，我看看吧。如果太冷的话，我就去那个我就去315那边。我跟你说实话，你要上拉萨，你到格尔木以后，把你的车子放以后，你坐火车上去。太冷了，我知道那边。朋友们，现在那啥环境对不对？说真不好听的话，把命都搭个了。是的。放点这个花生油，这个花生油是昨天买的，
花了10块钱。刚才遇到了一个哥们儿，一直在劝我不要让我去青岛县，因为青岛县上太冷了，会冻死的。前2天买的猪肉都吃干净了，现在都成肥肉了。放点这个肥肉，全部都是这个肥肉膘。改天的话得买个小盘子，这个盘子太小了。放上2个辣椒。放好土豆丝，还剩了一点大米饭，我稍微给蒸了一下，不是很多，好像放的水有点多了。刚才在这里搭帐篷的时候，有2位本地的大哥过来，他跟我说，现在这个季节去青藏线特别的危险，不要拿生命去开玩笑。我看了好多徒步的，好像也是走青藏线，然后直奔拉萨的，不过他们可能走的比较慢，一天走个20公里左右。从格尔木到拉萨的话，还有1200-300公里，这其中将近1000多公里都是高海拔。冬天最冷的时候，零下30-40度，不亚于黑龙江那边，也不亚于东北。毕竟这边还是高海拔，东北那边属于低海拔。我看了网上好多几乎没有冬天挑战成功过109青藏线的，尤其是骑行。徒步的话，毕竟他们带的东西比较多，太阳能板了、睡袋了，各方面保温性比较好。骑自行车的话，毕竟带的东西有限。明天我到西宁的时候，把所有的电源都给充满电。我再思考一下，去不去109吧。一到晚上，这个气温下降的非常快。现在已经吃完饭了，准备开始睡觉。哇，有点冷啊！这个睡袋的话，最低能保零下12度左右。看一下，只要一到8、9点钟，帐篷外面直接结冰了。我呼出去的哈气，帐篷前面全部都是冰霜。